等着我了。班长，我马上就把他打了。哎，哎，我死了。地下室潮，给你抹点这个。哟，还挺嫩的。豪哥说今天晚上在别的厂子唱，不回来睡。啊，那今天晚上又可以睡个安稳觉了。我跟你商量个事儿呗。说。咱们还要在这儿住多久啊？我过两天就去找房子。我们都出来这么久了，你是不是应该找份工作了？豪哥都没着急，你着什么急啊？再说了，我以前接济过他，咱们现在就像度蜜月一样。你干嘛呀？什么度蜜月啊？你天天就知道喝酒玩游戏，根本就为自己懒惰找借口。什么找借口？巡演取消是我找借口吗？我也不想住在这儿啊。但是你以为找工作很容易？再说了，出门在外靠朋友，这也没什么错呀。哎，给我拿来。你天天让自己的女人跟别的男人挤在一起，这也没错吗？哎哎哎！你干嘛呀？放开！哎呀，我错了，错了，错了，错了！你给我放开！你去哪儿啊？管不着！喂！